你绝对难以想象，禁枪之前那段阴霾的岁月中，歹徒竟敢如此肆无忌惮。44名穷凶极恶的匪徒手持枪械，对一个偏远的边境小镇发动了突袭。而这座小镇仅仅只有3名毫无实战经验的警察和一把孤零零的手枪。在这样的绝境之下，3名警察究竟如何以寡敌众，保卫小镇的安宁，成为了那段历史中最惊心动魄的故事。故事发生在一个边陲小镇，一个平凡的夜晚，加油站突然迎来了众多不速之客。他们驾驶着车辆，将加油站团团围住。站长初见，还以为生意兴隆，却未曾料到，等待他的竟是一群如狼似虎的悍匪。他们并未掠夺钱财，而是将站长捆绑起来，任由外面的同伙将加油站里的燃油全部放掉。而屋内的悍匪则焦急地等待着某人的到来。终于，一辆救护车驶入视线，悍匪们迅速将车上的死者抬下。此人竟是悍匪们的首领北山。他通过精心策划的假死计划成功越狱。这群悍匪早已在此地设下埋伏，只待北山一到，便立即实施救援。站长见机想要逃跑，他的举动并未逃过5大悍匪之一屈马多的眼睛。但令人诧异的是，屈马多并未理会他，他的目光紧紧锁定在正在接受抢救的北山身上。即便他察觉到站长的意图，也并未出手阻拦，仿佛早已为站长规划好了结局。此刻，他唯一的关注点便是那个被劫持的医生是否能将北山从死神手中夺回。经过医生的不懈努力，北山终于恢复了生命体征。这群悍匪并未兑现承诺放过医生，而是选择了灭口。站长见状，吓得魂飞魄散，趁机逃跑。但悍匪们对此毫不在意，直到站长的身影消失在茫茫荒漠之中，屈马多才缓缓走出屋内，毫不犹豫地朝他开了一枪。第二天，驻地警察夏然前来加油，却发现加油站内空无一人。起初，他以为遭遇了抢劫，但打开收银箱后，却发现分文未少。现场的种种迹象表明，这里曾有外人闯入，而这些人并未掠夺钱财，只带走了一张神秘的图片。正当夏然疑惑不解时，屋外传来了野狗的叫声。他循声而去，最终在一间库房内发现了那只野狗以及浓烈的尸臭味。他进入库房，发现了被野狗啃食得面目全非的3具尸体。这是芒崖镇10年来首次发生凶杀案。夏然立即上报市局，却发现通信信号已被中断。他们迅速赶往信号塔，却发现信号塔已被完全破坏，小镇与外界的联系彻底中断。形势危急，刻不容缓。断油、断通信，悍匪们手段残忍，只害命不抢钱。他们围困小镇，究竟有何目的？夏然3人仅有一把手枪，能否坚守到救援的到来？这一切的答案都将在电影《大风沙》中揭晓。这部电影将半个世纪以来国内最无人性、最残忍的悍匪集结一堂，每一个角色都是无数人童年梦魇的代名词，让人不寒而栗。电影中的悍匪首领北山，其原型是身负11条人命的魏振海，他是国内首个被电视通缉令追捕的案犯，即便在枪决之时，仍仰天大笑，毫无悔意。屈马多的原型，则是湘鄂渝地区的头号悍匪张俊，他伪装能力极强，在逃亡的8年里，流窜多省，仍不停作案，令人闻风丧胆。而灰驴和大头的原型，更是臭名昭著。其中一人曾在香港闹市区开枪，10分钟内横扫5间金铺，残忍无情。悍匪团中的会计，外表看似文质彬彬，实则心狠手辣。他留着络腮胡，戴着眼镜，其原型竟是当年3.8大案的主犯之一，12年间制造了43起案件，令人发指。电影中，这群悍匪还带领着数十个亡命之徒，与警方展开了惊心动魄的较量。在这场破局难如登天的战斗中，白客饰演的警察究竟如何智斗悍匪，力挽狂澜？让我们拭目以待。一个哑火的警察，你他妈吓唬谁呀？信不信我秃噜这只警服要杀了你？